外观看起来是亲像水港，其实是一个休困的好所在。民间乡的地上业者，学着国外胶囊旅馆的方式，打造水港民宿，美丽的设施加上简单的风格，是受到真侪游客的欢迎。卡这湾仔感觉蛮特别的，哎呀、啊，蛮特别的。然后有这种水管的露营区，然后就绕进来看一下。我觉得还不错，而且尤其是那露天的那种洗澡的风格，应该觉得好像有点蛮可爱的啦。就是我们这边的话，主要是以田园风作为设计感。那像我们这边的话，有六种颜色，我们每一个旅馆里面都有代表的床单，是每一个颜色的一个意义。那我们后面这边的话，会有一个茶园的迷宫。那晚上我们会生萤火跟我们烤肉的活动，欢迎大家都可以来参加。这边的浴室的话，就是你洗澡的话可以看晚上的星星。那上面我们是做透明采光玻璃的，所以晚上睡就是洗澡的时候，其实它气氛还蛮好的这样子。这边的民宿嘛，真有特色。除了也是水港的模样以外，顶冠的天窗也当让游客一边洗身躯，一边享受美丽的夜景。虽然开幕才无偌久的时间，也毋过伫春节连续假期，大房的程度就有超过一半的比例。大概约六成。那现在因为过年期间刚过，还有遇到连续假期，我们的住房率其实都还蛮高的。价格上，正适合长期旅游的民众，为了增加在地的特色，或者是发挥创意，嘛带动周边的观光发展。记者张伟雄采访报道。